来乡亲啊，今仔日嘛冲去换新钱咯。今仔日开始到2月初9后礼拜2上班的时间，拢冲去换。啊，要去倒位换咧？7大公股银行拢会当换，包括台湾银行、台湾土地银行、合作金库、第一银行、华南银行、中华银行、台湾中小企业银行，还有全台湾83间的邮局。这个100块的会当换100张。 这个500块会当换20张，啊，咱的乡亲若要去换新钱，会记得都爱挂嘴暗。我今天想要换1万块钱的100元。会知来到银行排队提钱要来换新钱，过了过年要到啊，大家包红包拢会包新的钱。 因为过年快要到了，所以就想说来换一点新钞，然后到时候可以包给亲戚朋友这样。那我是想要包给我的员工，觉得他们今年非常的辛苦。有这么好的头家，员工一定真感动。银行今仔日开始换新钱，拢总有5天的时间。有7间银行含邮局拢会当换，不过上时间100，敢会当换100张，500块20张，啊那1000块含2000块嘛拢有，不过业量有限制。 全省各地的 ATM 有加强放新钞哈，5天的换钞时间是前3天人潮是会比较多的，因为上班的时间呢，大概都会利用中午来换钞。银行讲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今牛年排队的人数变少，不过防疫的工作嘛是爱做，除了进门爱消毒，涂骹会打纸，提醒大家莫徛收瓦，民众嘛爱实联坐登记，专程挂好嘴暗。其实不会，因为其实就是填单子，然后速度很快，而且早上来换钞的速度也很快。不管疫情安全变化，家己出去路口防疫拢要注意。银行和民众做配合，换新钱好过年。